论文是高雄市在我们的展期农考试，另外是我们练哦，安尼好，我算了好，大家看到是来这边来。感谢主持人陈光教授，在座的各位师坛的前辈、文坛的前辈以及各位亲爱的这个诗的爱好者非常的高兴，非常的荣幸有这个机会来参加这个台湾文学流行奖的这个论文研讨会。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不谈一些啰嗦的话。2013年的时候，曾经在屏东大学也办过一场曾贵海先生的学术研讨会。那时候我发表了一篇文章，那篇论文是从历史、文化、生命三个角度来去看曾贵海诗的一种深层的关怀。那么今天这篇论文可以说是对于当时提出了那三种面向的关怀呢，其中的一项生命论。从那一篇文章里面，我更加的尝试的去理解曾贵海先生，我更仔细的去阅读他的诗作，然后从他的诗作里面，我找到了，我发现了这是我个人的发现，认为呢，生命论其实就是曾贵海整个诗创作的一个核心，诗创作的一个核心。换言之，也就是说，从时间意识到生死沉思，这正是曾贵海先生呢，他作为一个诗人他创作了一个真正的一个核心OK， 在论文题290页到309页之间有这篇文章。曾贵海创作已经40多年了，那时间敏感症，我认为在他诗中里面其实一直蔓延，一直荡开。因此，时间这个东西这个非物质性的东西，成为整体诗歌的主调强音。同时呢，他因为整个诗作里面都探讨这个时间意识，一直盘旋所以整体的表现，我也觉得我读起来的感觉回荡着一种所谓的淡漠的悲哀，淡漠的悲哀。那这一句话呢是这个。参考那个鲁拜集里面的一句话了OK， 我们就看第二部分，曾贵海诗的时间意识，在290页，时间到底是什么？这个自古以来到今天呢，一直没有人理解圣奥古斯丁呢，在忏悔录里面有过一段名言这段名言呢，各位可以大概看一下，时间到底是什么？他说，如果别人呢没有问我这个问题的时候，我知道答案。但是如果有人问我的时候，我就真的不知道了。是时间到底是什么？关于这个永恒的谜，曾贵海的回答呢，他近离佛家的时间空观。他认为时间是由人为产生的，根本不是实体的存在，时间是虚空的、没有的。然而生命的意义又蕴含其中。因此，我从这个地方，我尝试的去理解曾贵海他对于时间的一个看法。我分成两部分，不可见、可见、不迁、迁首先第一个不可见、可见至于用这个词汇是怎么来的，我想各位就看论文里面的所写的我现在就因为时间关系不再详说了各位可以看292页那个初级那一首诗，他把时间呢说成是无色的焰火寂静而悲人的点燃千年万载的灰烬。我的理解是这样无色呢说明时间无从辨认，寂静则形容时间痛苦幽深。两行刚好共同注解了上一行古老而冗长的谜歌，就注解时间。那焰火呢，则是刻画时间暴力的猛烈再来可以翻到293页。我想曾贵海写时间对于时间的看法呢，应该是那一首最有名的诗跟这个江志德医师的一个对话时间迷航这一首诗，总共有10首。这个在293页，我觉得他的诗题就很有意思诗的题目迷航，迷航这2个字不是诗人自己迷航，而是众生之谜，
那诗人则是清醒以对，啊，诗人则清醒以对，从他的诗里面我们可以看得出来。那至于他是怎么样清醒面对时间的，这个也就请各位自己麻烦您阅读一下。在第5页的地方，因为我这个标题是不可见可见嘛，那也就是说他对于时间的意识呢，它可能是有一部分是不可见的，有一部分是可见的。那么第5页的地方哦，时间迷航时所是诗人对于时间的逼视与回想，这属于不可见的。至于时间时间的形象，则以工笔画法精细描摹时间的连孔形影，非常的清楚啊。时间可以被打皱，时间可以被风吹响，时间像水流动一般，时间呢像雪白的浪花，像绿色的叶片等等。同时呢，诗人还以惊人的声势迎接时间的隆重登场啊！那个哔一声，忽然间裂开个花果，是时间变心的声音。这段非常的精彩，我太喜欢这个诗句了啊！那这样对于时间的一个理解哦，在另外一首诗里面继续看，你同样可以看得到。我们就看第2部分，签不签？刚刚阮美惠教授那篇文章里面有提到这个物感说啊，我这边刚好也提到物感说。这个物感说啊，从西汉的乐记而来啊，后来这个陆机啊，有写钟楼他等。真的陆续的发扬，作为一种创作的权益跟方法。但是重要的，我看到的是说，在这个大自然的巨大感召力当中啊，即使诗人呢一直感受了一种什么，在渗透的一种深刻的时间感悟，一种时间的体验。所以他对于时间的看法呢，就是一样顺着四季而来啊，四季的转变，这是一种迁转啊，一种时间的迁转。那诗作的例子啊，像叶变啊、色变啊，我们都可以看得出来。请各位翻到297页。他又曾贵又说，时间其实是一个生命过程，没有时间的起结。他讲过一句话，他说我的时间观其实就是生命论。那佛家主张诸法缘起生灭，刹那变幻，万法幻生幻灭皆是空，因而所谓的时间也是空的，也是虚幻不实的。事物呢，在空间位置移动，没有任何变化往来于时间之中，这就是事物的时间性特征。时间的莽成用，这好像是客语啊，我不会客语啊。这一首呢可以看得出来各位可以看，再翻到298页。我这边还是举了时间迷航第8首，那个它的首节4行哦。各位看看这4行诗，我的理解是这样的哈：水牛脱离呢翻泥啊，露丝飞舞，共同拉开了春耕播种的序幕，谱奏欢乐农村曲。可是呢，我们读他的诗，我们只看到什么？看到各种事物在空间位置的一种运动变化，可是却不见时间的蛛丝马迹，没有看到时间。这个就是他所谓的一种时间的不迁没看到啊。OK， 好，其实我这篇文章最主要的是要谈曾贵海诗的生死情思，所以我在第3部分。我也发现我想都知道啊，作为一个研究者、一个诗的爱好者，对曾贵海先生的诗作啊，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在他的诗作里面呢，其实宗教观念蛮强烈的，他深深的受到佛教的一种影响，尤其在时间生死这方面。诗人对于死亡的理解与关照呢，他是倾向于佛教的，他自己也讲这个生命论。但是呢，他到底是受到佛教哪些影响呢？我个人的观察体会呢，我是认为他主要受到2个方面了。第一个是无常生灭，第二部分是尽生老死，这2部分的影响。所以我就定了一个题目了第一部分是无常生灭即空，这个讨论这个死亡生死的一个无常变幻在300页的地方，这个在早期的时候，经理的记录第1本诗里面的思考的纤维，生命与微笑。刚刚我翻的这个论文集很好玩。现在隔壁场的那个 A 场，这个于敬熙教授呢，也在谈到这些诗。他谈到这一首诗呢，他是把它当成是拍 A 片的那个男女主角，用这样去理解。
这非常有意思啊！我刚看到论文的时候，我自己觉得我好像实在是太八股了，太东风了一点哈。他的看法非常的另类，他是用一种误读的角度去读这样的诗作啊。OK， 那320的地方，我思考的纤维啊，生命里微笑。我觉得这个诗对我探讨曾国藩先生的生死观呢，是非常的有帮助啊。这是一个很经典的诗作。那我的理解呢，就在底下的那个我的新闻的部分。我想，我最主要看到的是，在青年跟尊者的一个年龄差异、捞抓跟微笑动静之别的强烈对比之下呢，他在沉思万境变化之大志，就是什么？就是什么？好时间因为很紧迫啊，直接翻到302页。还有2分钟。这个在时间生死的无常呢，其实经理的祭典这一首诗啊，也是一个很好一个经典的一个一个诗作啊。我觉得他从这一首诗里面看到一个生死的一个日常性，还有个无常性啊。在303页，这贵海的诗啊，借用佛教的思想观念，然后谈这个时间，谈这个生死呢，若身煎熬这5首呢，也是一个代表啊，若身煎熬啊，这5首啊，的解释啊，分析啊，在304页以后，我们只看第3首，就请各位看304页。这第3首呢，它的这个若身煎熬呢，总共5首，那5首呢，每一首都只有3行。只有这一首呢，他把它拉长成5行，我觉得特别有意思，一定有它的用意。我觉得别有深意存焉了哈。那我的看法是在304页那边。好，最后一个日常尽生老死，他对于死亡啊，对于这个死，觉得生死的其实不过就是一个日常啊。那我这边引用了这个禅宗的一个看法啦。禅宗主张生死自在，因为生死就在日常饮食、行处坐卧之间。在306页呢，我做了一个体会啊，死亡其实一连串过程，其实就等同生的历程，因为死其实就在生之中，死亡的历程也是生的历程。那至于曾国藩先生他的诗作的印证呢，我在306、7页这边有印证啊。最后我们看结语，这一篇小小的文章其实是要讨论出曾国藩先生啊，他对于时间的一个看法、一个感受。他透过诗人之眼，赋予不可见不迁的时间与身影、颜彩跟声音，成为具体可见、可牵复、可感的生命轨迹。那同时呢，他借由时间本质、形象与多重象征的一种交响共鸣，来辩证这个存有实相、关照死亡奥秘。同时呢，他揭示出了生灭无常成空，体会尽生老死的日常。我想这是他的诗里面给我的一种感受啊。重要的是他提出了。并不是说因为这样就要放弃这个生的追求，不是。我们从他的文章里面看得出来，这是一种此生现是一种永不放弃。他认为呢，应该要作为一个人，应该要摆脱世俗的时间，摆脱欲望，自在地做一个人，充分享受生的滋味，这样才可以说所谓的是找到生的意义，也才是正确的生死态度。最后。写这篇文章其实有一个小小的期待啊，小小的期待。因为大家对曾国藩先生的诗作或者他的文章，他整个诗人的形象呢，一直停留在现实主义的这一方面比较多谈到的。那我尝试着把我针对这几年对他诗作的一个解读了哈，一个阅读，我发现呢，其实在他诗作里面呢，有许许多多现代主义的这种技巧啊，这种意象讲究。同时呢，我从这篇论文里面呢，我去尝试去发掘一些东西，就是说，诗人其实曾国藩他一直关心的时间、关心的死亡这些非物质性的东西。同时在诗的美学方面，他独标呢理性哲思、人道关怀的特色。因此，最后的结语，我认为，作为一个应该是社会运动者加上沉思者，还有写实之外，有着非写实。这或许呢，才是曾国藩先生的一个完整的诗人形象。谢谢各位。